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12月31日讯，今日是湖人前锋勒布朗·詹姆斯的36岁生日。多位湖人球员更新 Instagram 晒照为詹姆斯送上生日祝福。丹尼斯·施罗德晒出两人合照，并写道：“生日快乐，艾特詹姆斯。”两年前的照片，18×2=36。你人生中的一半时间都在担当职业精神的楷模，真正的励志人物。生日快乐 LBJ。 肯塔维厄斯·考德威尔·波普晒出两人合照，并写道：我的兄弟，他们说天空才是极限，但那不可能是真话。考虑到你一再取得超越天空的成就，生日快乐 at 詹姆斯，爱你兄弟。凯尔·库兹马晒出两人夺冠庆祝合照，并写道：祝我的好哥们 at 詹姆斯生日快乐。这张照片我已经存了一段时间了。蒙特雷兹·哈勒尔发布两人合照，并写道：那些成就、奖项以及无数次你为他人做事却不求回报的事迹，我们可以诉说许多天，但今天我们只会说，老哥生日快乐，你离结束还早呢。奎因·库克晒出两人合照及搞怪短片，并写道：生日快乐，我的好哥们，我可以说上几天，但你知道我们有多么合拍。艾特詹姆斯，自从我16岁起你就照顾我了，永远感激，爱你大哥。生日快乐艾特詹姆斯。塔伦霍顿塔克晒出两人合照，并写道：祝全世界唯一拥有时光机器的家伙生日快乐。亚历克斯卡鲁索晒出两人合照，并写道：祝愿真正的 GOAT 生日快乐。贾里德杜德里晒出两人夺冠合照，并写道：生日快乐艾特詹姆斯。正如 at Ernie Aramos 所说，更多人生更多幸福。马基夫莫里斯晒出两人夺冠合照，并写道：国王生日快乐，我的兄弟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